祥瑞，赐金冠。臣谢万岁。朕封你为长乐公、长乐夫人。吾皇万岁，请夫人参驾。你就是万岁，万岁，万岁！你千年罪孽扎下的根，万恶皆成的穗，穗儿长靠雨水。你吃了黎民百姓多少血和泪？还我的庄子！夫人，还我的庄子！摆驾长乐宫。摆驾。还我的庄子。臣该万死，容臣再做计较。还我的庄子。Thank you.
万岁。山野刁民闯宫惊驾，论律当斩。绑了。碎尸万段，庄哥无罪，弑君大罪，天地不容，押赴刑场。未得画中人，春风无限恨，既入宫闱里，如何夺其心？启奏万岁，刁民庄哥已绑赴刑场，谨候万岁降旨开闸。换不来画中人的欢心，万岁何不传旨，叫画中人把烧毁的龙袍重绣一件，依小臣之计，如能重绣龙袍，可赦免庄哥一死。要是绣不好龙袍，画中人自然会把身心献给万岁。绣好龙袍，可免庄哥一死。可以。万岁天恩如红日东升，这龙袍之上要绣出灿烂的红日，真光闪耀。我主皇恩浩荡如万里大海，这龙袍之上还要绣上东海祸水波浪滔滔。Thank you.
我能绣。明天是万岁寿诞之日，要在五谷天明以前把龙袍绣好。